我看谁家包饺子还在用这种大盖帘啊，不仅占地方，还容易粘连。难道就不知道还有这样的饺子收纳盒吗？它这个是加厚的 PP 材质，特别结实，而且还是这种磨砂防粘底。过年前包好的饺子就可以直接放里面，干净卫生，还不用担心会粘连。一层就可以放30多个，像这种4层的就可以放120多个，还可以这样层层叠加收纳，不占空间。卡扣的设计，密封性特别好，这样装好放冰箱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。既保鲜还不会串味，吃的时候随时都可以拿取，口感还是跟刚包好的一样，脏了冲就干净了。过年喜欢吃饺子的，可得提前备上了。这个速冻饺子盒还挺好用的，一层可以放30多个饺子，底部磨砂设计不会粘连，带有卡扣不会滑动，盖子密封性很好，不会流失水分，一次多包点放冰箱，既保鲜又方便，煮饺子也不费事，耐高温，还能当饺子盘来用。好的饺子别再这样放了，现在有文化的人都在用这个饺子盒，一层能放30多个饺子，底部磨砂设计不会粘连，叠加收纳起来很省空间，自带卡扣不会滑动，放在冰箱也不会串味，耐冷又耐热。平时当个饺子盘来用也很不错。包好的饺子不要这样放了，现在有文化的人都在用这个饺子盒，一层能放30多个饺子，底部磨砂纹理，饺子不干皮不串味，还可以叠加收纳，每层加高的设计不会压到饺子，自带的卡扣密封很牢固，放在冰箱冷冻冷藏都可以，自带计时，每顿都吃新鲜饺子，还是耐高温的，当个饺子盘来用也不错。不要再这样放饺子了，有了这个饺子盒就方便多了，一层可以放30多个，多层收纳节省空间，卡扣的设计密封性好，非常保鲜，放进冰箱冷藏还是冷冻都没有问题。食品级 PP 的材质无异味，不易粘连，用它装煮熟的饺子也不错哦。喜欢包饺子的姐妹们，家里一定要备上一个这样的饺子盒，下面是磨砂防粘底，防止饺子粘连，一层可以放30多个饺子，多层收纳，节省空间，卡扣的设计密封性好，非常保鲜。你们看，冻完怎么成这个样子了？饺子这样放冰箱不卫生还容易坏，这款饺子收纳盒就非常实用，磨砂设计大容量，饺子分层放置，不干皮不串味，叠加起来放冰箱也不占空间。买回来了，直接开操！我买的这个是4层的，28块9，它这材质呢是 PP5 材质的，是这样一个小方格，一层一层的，咱先看它结不结实啊。看一下烂了没有？里边看一下，没有烂啊，挺耐摔的。这里边已经装了水了，咱再看一下它的密封性怎么样。好，扣上了，咱给它晃一下。看这水花，密封性还可以啊，它不漏。这是我手工包好的，里边能放30多个，如果小的话能放40多个。咱给它放冰箱里边给它冻上，看它冻好以后会不会粘连，会不会烂皮。走，它这个上面还有日期呢，今天是17号，咱让它调到17号，每天包的记得很清楚。放冰箱就可以了。Later， 饺子已经冻好了，咱来看它粘不粘连。看一下啊。没有粘啊，看一下饺子皮，也没有破，这个上面也没有粘连，便宜好用，收纳起来特别的方便，家里有需要的可以放心的入啊。好的饺子别再这样放了，现在有文化的人都在用这个饺子盒，一层能放30多个饺子。平时自己在家里面包饺子、包云吞的，你们也赶紧都去抢一个这个高品质的饺子收纳盒。我这个都用大半年了，包一次饺子放到冰箱里面随时想吃就能吃，既干净又实惠。它这个呢，从1层到4层的都有，现在厂家做活动，价格特别划算，而且还带好了运费险，咱们就放心拍回去试用。你看它这个每一层呢都是带卡扣的，密封效果就特别的好。一层的话可以装30多个饺子，4层下来就可以放100多个。平时你上班上学当个早餐、晚餐，做个水饺、煎饺、蒸饺都是特别的方便。它一整个采用的呢是一个加厚环保的食品级 PP5 的材质，是可以直接接触食物的，而且闻起来一丁点异味都没有，人家都是有质检报告的，咱们家里人使用就更加的放心。你看它每一层底部是带这种纹路的，饺子放到里面。